这个真的有人海，我跟你讲，天气好还背的一个效果。太壮观了！你看整个山都在雨。我们其实来的时候没这么多人啊。没关系。后面的盆地怎么样？下面的？上面就到顶嘛。但没有这个云海那个多，它有一片，但是它的视角还是不一样的，上去真的还是不一样。每一个点位都不一样。有一个那个。上面一定要上去，关键更美。